哎呦，我是 Chris 可乐大叔，欢迎回到大叔的频道。今天是年后礼拜一，大约也是大叔换车满1个月左右的时间。那这台车是超过10岁的老车，难免会有些毛病需要除错。到目前为止，大叔遇到的有打挡杆转轴处漏油，这个从台北一路漏回到台中，发现的时候主变箱油已经剩下1/3左右。Oh God, please no, no！ 自行补了原厂规格的欧环，暂时解决。前刹车油杯漏油，要知道刹车油它是会咬烤漆的，所以这部分大叔非常紧张。后续也是加了欧环，自己用土炮的方式暂时解决。大灯、雾灯线路接触不良，重新接了一次，目前解决。前叉漏油，这个太麻烦了，给车行弄。主链箱出现异音，可能是前面油量漏到太低所导致。上网查了一下资料，可能是主链箱后面的某个轴承需要更换。这个部分呢，需要把主链箱前后盖，还有离合器里面的链条等等，全部都拆下来，非常的搞纲，所以也打算交给车行处理。外观的部分，因为腐蚀锈斑太严重，那先更换了整组的排气管。整组更换的原因是因为原本的雷鸣管太大声，而且也不好装消音塞。所以原本打算是要烤漆，后来直接放弃，另外再买一组。主链箱部分也是伤痕累累，打算送去烤漆。其他大大小小的脱漆跟生锈，都先用补漆笔暂时遮盖，未来有机会再慢慢处理跟更换。不算外观，单就性能问题处理的话，大概会花2到3万块。对于接手一台10年以上的二手车，应该也不是太意外的状况。这边给有想要购入哈雷老车的朋友们呢一个参考比较。那今天主要的目的是牵车去给车行检修，因为约定的时间还早，所以先在附近吃个饭。这一间在台中也算是老店了，应该有10年以上的时间。大叔从年轻还在打工的时候就在吃了，虾子吃到饱，有多种口味可以选择。喜欢吃虾子的话，这边是不错的选择。大叔偶尔喜欢来这边杀杀时间，顺便填饱肚子。早上出门前有看了一下天气，今天的温度可以到白天可以到30多度哎。现在吃完饭出来真的蛮热的。填饱肚子后，接着办正事。就是牵车先去给车行看看，估个价格，还有估计的维修时间。因为3月中要去台南参加第3届的飞车党机车文化摇滚派对，现在有点担心，如果维修需要带料，距离现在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不知道还来不来得及。这场由老油条重装皮革所举办的第3届飞车党摇滚派对，在3月16到17号。星期6日，台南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旁大广场。这个活动结合了美式机车文化、摇滚、showgirl、DJ 等等。这一届呢，更是带大家到台南鹿耳门圣母庙旁，宣扬美式文化的同时呢，也带动满满的台湾价值。除了让久没见面的车友们聚在一起，也期待可以让更多广大的民众了解这个文化的美好，减少因为误解造成的对立情况。
噪音啊，有怪声音啊，然后漏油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你也来这边整理车子呀？对，我都在这里了，同学都在这里。好。我骑的时候比较没有声音，低调。然后我停下来，空档打完，连放开的话，声音会很大声。啊，对，就这样，就这个差异。那是 Inner Race 的声音。Inner Race 是什么？主轴座号。这间位于台中市南屯区的玉宏国际车业是透过车友介绍过来，其实早在1-2年前就时有耳闻。老板陶德据说也是哈雷总代理之前的技师，后面自行出来开业。第一次来这边，老板很快速的进行评估及报价，过程中也会说明解释状况，报价单也是一条一条列出，清楚明了。这点大叔是觉得大大的加分。评估完状况，接着就是带料的部分。大叔有特别拜托老板帮我赶一下时间，怕赶不上3月份的飞车党摇滚派对。因为其中有一些料件，老板说目前缺货要等，而车子就先让我骑回去，原因是因为店里太多车停不下了。车友们如果有要过来修车，记得不要赶在最后一刻，不然时间上会有点尴尬。一般骑也要记录一下就对了。没有啊，一般骑但是不用啊，今天不一般啊，今天要进厂维修不一般啊。对，下来，等你交齐啊。好 OK， 离开陶德，接着就是漫长的带料时间。喜欢大叔影片的朋友，一样别忘了帮大叔点赞、留言还有分享。下部影片再跟大家报告实际的总花费，还有维修后的车况。我是 Chris 柯南大叔，下支影片见。